持人，大家好，我是李州投顾分析师高志明，在这边为各位做这个周五的一个台股盘势分析。那就今天来讲的话，我们可以发现这个今天出现比较大幅的一个重挫。但第一个原因是在昨日确定跌破月线跟季线的一个支撑，再加上今天是周末。那过去我们可以观察，每当周末的时候都有明显的一个调节卖压，再加上刚提到的破线的一个情况，所以导致今天有非常多的一个停损卖压开始出笼。那就个股来讲的话，基本上今天是不管是绩优股或者是一个破线股，都是全面性的一个走跌，所以盘中我们看到大概有出现近100点的一个跌势收盘是下跌99点那就这样来看的话是大概维持一个800亿元的一个近期的一个相对低水位所以就跌势来讲的话，可能就不用像过去那个下杀近千亿，带近千亿下杀量的这种跌势来的恐怖所以预期在下礼拜可能有机会来到半年线的时候获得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支撑。那如果我们在观察这个加权指数的一个日 K D 来讲的话，其实目前已经向下来到快接近20的一个超跌区，所以在技术面也是有机会出现一个跌升反弹的一个契机。尤其我们观察，其实在中秋节前呢，我们就已经开始出现黑 K。那我们算一下，现在其实已经出现连6黑的一个走势。那如果下周一再向下回撤的话，可能会出现连7黑。那就是短线有一个不小的一个修正幅度之后呢，是有机会再向上弹升的。所以下周台股是有机会出现一个止跌的一个走势。那就法人的一个期现货来讲的话，我刚刚有提到，在目前来讲的话，其实3大法人是持续站在卖方，尤其本周3、4、5三大法人都是同步站在卖方所以导致近期的一个买盘是有明显缩手观望的一个情况。那再加上我刚刚提到周末的一个调节卖压出笼，在买盘缩手卖压出笼的一个影响之下呢，所以会出现比较大的跌幅。但是其实我们观察自营商这一个，不管是近5日或近1个月，其实它卖超已经卖了近100亿算是它近期的一个大量。所以也就是说，其实自营商该卖的都卖的差不多了，接下来可能它的一个卖方力道会慢慢的一个趋缓。那就外资来讲的话，其实它的一个卖超幅度并没有如市场预期来的那么大大概今天在破线，甚至大盘跌了近100点的一个同时呢，其实它才卖了46亿大概只卖了这个自营商2倍，所以其实卖超幅度也没有那么的大。那我们再观察，在它外资在期货的部分虽然还是维持在17000口左右的空单，但是今天它是有回补小幅回补部分的空单，并没有再加空。那显见其实目前的空单水位也已经差不多了，接下来就有可能在下周指数在回撤之后呢，它可能盘中就会出现回补所以有可能在下周这个空单就有机会开始做一个回补的动作。我们可以持续留意外资在期货的一个观察，将是未来台股能不能向上反弹的一个重要观察指标。那就柜买的部分呢，今天虽然也是下跌的但是就因为近期整个成交量呢并没有有效放大，所以我们观察今天其实下跌是没有带量的，比昨天还要的成交量还要再缩小显见其实今天只是纯粹是卖压出笼所导致那就技术面来讲的话，其实它在回档测试月线之后呢，是有机会在下周获得一个支撑。毕竟中小型个股的位置
相对于目前大型股的位置，它其实是属于比较低基期的。那部分个股，其实我们观察它的8月营收其实表现都还不错，是有机会在这一波拉回台股拉回之后呢，资金开始会流向这些中小型的一个绩优股的一个可能性哦。所以我认为接下来中小型股在下周台股如果出现反弹，应该会有比较大的一个弹升力道，毕竟它的一个基期是相对来的低的。那因为周五又要进行一个工商投资组合的一个选股所以就本周来讲的话，我选股的一个逻辑主要是着重在这个苹果新品的一个亮点，就是在行动支付的一个相关概念股毕竟这是一个新的领域，尤其在这个拥有那么大这个使用者的一个苹果带动之下呢，将会加速整个行动支付在全球的一个普及所以相关的一个概念股供应链应该接下来的营运是有机会开始有一个大幅度走升的一个机会。那像国内这个工业电脑厂飞捷呢，因为它的一个行动的一个 POS 机呢是有同时可以支援这个 NFC 的一个刷卡的一个功能。那未来行动支付在商业端就要增设这个 NFC 的一个刷卡机，所以它是有机会吃到这个商机。所以我们看到今天在台股大跌的一个过程当中呢，其实它是出现向上攻击的一个，而且是带量向上攻击的一个强劲走势那它这个缺口主要是它有除权息。那如果我们把它还原之后呢，其实它是在今天创下波段新高所以它的股价走势是非常的强势那随着它有机会吃到这块商机的带动之下，再加上本来第三季、第四季也都是传统的这个工业电脑的一个旺季，那是有机会带动它股价持续上攻。那投资人是可以持续做一个留意。那另外一个有吃到这个 NFT 行动支付商机的，则是这个6214的精城那它近期也有推出这个行动支付的一个解决方案，甚至台湾这个国内的一个行动支付的一个联盟呢，也是采用它的解决方案，明年就会上路，所以它算是有吃到国内这块商机的一个业者那当然有机会随着这个市场对于整个行动支付的投资热度提高，开始带动它的股价开始上扬。那另外就是它先前市场关注的是它主要是带动代理这个美国巨量资料客户的一个产品那我们观察这个客户，它近期股价也开始出现强弹，是有助市场资金开始流向这一档个股的一个意愿尤其它的其实股价基期也是相对低，近期慢慢底部有开始出现放量的一个表现。那随着这个股价开始慢慢走强，是有机会开始挑战上档的一个反压，投资人是可以持续做一个留意。那另外一档有吃到这个 NFT 商机呢，则是国内细制材厂的这个3529力旺。那它本来去年开始就已经有吃到这个苹果的订单，所以它算是在这一次苹果跨入行动支付领域的一个国内最大的一个受惠者那随着这个 iPhone 开始相关的晶片开始陆续出货带动之下呢，它预计它这些权利金大概在第四季会开始认列。那当然，对于它第四季的一个营收来讲的话，可能会有一个向上提升的一个表现，连带可能它股价是有机会来向上走高。那我们观察近期在大盘连续回档的同时，其实它的股价其实是出现止跌回升的尤其目前又站上所有均线是有机会来向上攻高。那当然，我们可以发现，其实它最大量是在前波起涨的时候都已经出现在这一块，所以其实筹码都已经被收光了。那只要在高档并没有出现大量之前呢，我认为股价都还有持续走高的一个机会。那另外，就近期刚好是这个8月营收的公布期，所以一些营收表现不错的个股呢，也有开始获得市场买盘的一个青睐。像这个做材料的这个8935的邦泰呢，我们可以观察，其实它从
6月开始营收是连3月的一个成长，甚至7月开始呢，这个营收也开始从的年增率也开始由负转正哦，当然会为它接下来营运带来这个由亏转盈的一个契机。那如果它接下来营收能够持续走高的话，当然对于它股价来讲，或许会有一个加分的效果。那尤其今天我们观察它在这个大盘回档的同时，它股价却是带量冲上涨停的这是很显然它是刻意有一个表态的一个意味当然是有机会复制前波的一个走势，投资人是可以持续做一个观察。那另外一档则是1460的宏远，那它今天也是同样有攻上涨停，主要是因为它去年刚切入的这个露露就是加拿大的一个瑜伽服品牌厂呢，在周四呢，也就是昨天晚上呢，公布它的这个财报算是营收获利双双优于预期，甚至它调高今年的财政，昨天股价大涨接近有14%，所以激励它的股价也有开始同步走高。那就它今年来讲的话，它有开始新增增资的一个产线随着这些产能陆续开出之下呢，这个露露的对它的贡献开始今年是有机会倍增那就它目前公司的一个订单能见度是有机会到年底来讲的话，它的营运是有机会来向上走高。当然，对于股价来讲会有一个推升的效果，尤其今年是股价带量站回所有均线之上也算是相对的强势。那我们会发现，其实它大量趋势大概是在前波大概17元、18元附近所以预期真正的压力区可能就是在17、18块。这时候才会发生那在这之前的股价是有机会持续向上推升。我认为应该接下来还有一些小小的操作空间投资人可以持续做留意。那以上是这边为各位做的一个周末前的一个台股分析，预祝各位投资人休假愉快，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